这也是我们现在遇到一个蛮大的阻碍，就是我们现阶段遇到一个状况是，特别是那一篇商周的报道对我们伤害很深的，因为台湾人只会看价钱，是，但他会不知道说我们今天某个房客租进来一间8000的房子，他会跟你说同样的 size， 为什么他7000，为什么我要收8000块？但是他没有去想到的说，你去外面租到市场上同样的房子，房东不管那个房间里面完全没有任何的那些 cozy 的装潢，那些温馨的灯光，或者是铺好的木地板，房东才不 care， 他就是给你一张床在那边跟昏暗的白光，然后可能半发霉的床单这样子。但他更不会去想到的是说，其实他加入的并不是9楼他那一间房间，而是他加入的是一个社群。他在这个社群里面，他可以找到他未来想做的事情。maybe 他会在这里面遇到他人生的另外一半，因为他会在这里面遇到某个异国恋情，他有可能遇到他原本想做那个计划，原来也有人想做，然后在这里面找到他下一个想要。但大家不会去看到这件事情，大家只会跟你比说，我一样3坪，为什么8000？那为什么？大家不会，这就是我们现在遇到的这个。因为台湾目前因为还没有这个概念，所以现在9楼其实我们曾经过去经历一段比较快的成长的时期，然后我们现在已经停止在做任何的空间的扩张的原因是我们希望先把这个文化做深跟做扎实，就是把居住这件事情的论述也好，就是住在台北这件事情，或者说我们怎么去想象一个20-30岁的年轻人要怎么住在一个城市里面这件事情，去做一个比较好的，不管是案例的记录也好，或者是说让大家不会再只是想到说，我赚我的薪水这样，所以我要租这个房子，然后我要就是很传统的这样子的对于居住的想象这样子。可以举一个有趣的例子，就是，大家随时有问题随时问我，不然我一直。你刚前面说你的那个房间是8000块，一般7000块，有贵1000块。只举例啦。我意思说，因为你在简报上面里面写说，因为有舒服贴出费嘛，因为可能有其他相关的聚会的活动，然后派对 maybe 会补贴到你那个房子。所以加意思是说，他会。我的吗对 ，sorry， 不好意思，打断。那我意思说就是说，随时会补贴到那个住着他的房间的费用，所以你原本费用应该更高。我们其实呢，那个是过去商周这样写，所以我们没有看商周报道吗？商周就写说，我一间房间4000块就可以住在大安森林公园隔壁啦，然后说甚至可以免费就住进去啊什么的，所以每个写信会说，我可以住4000块那一间吗？我说哇塞，那个真的是很，因为你知道媒体记者就是会找有梗的去写，那一间就才2-3间，然后也就。真的来跟我们说用专长换宿的也就2-3位，但媒体就会你大概90%都在搞这件事情这样子，所以那时候我们非常大的困扰这样子。我有疑问，就是因为你刚才一直在强调说，在这一个空间里面，大家是流动互动的，也不是流动互动的。那你要怎么去让这些人有一点交集？因为有可能是我可能这个是日本人，那个是美国人，这个是非洲人之类的。那你要怎么去？因为你刚才说那个主事者很重要嘛，那你是怎么去让他们融合在一起的？这我比较想要知道。要不断的办活动，而且不是我们办，因为我们让他们交集在一起是我们的工作，因为我们认识每一个人。我们知道他们的专长背景多极，他的职业等等，那就是要让不断的有活动在里面发生，让大部分的这个有机会可以 meet， 然后可以产生下一阶段。但活动并不是我们办，我们只是单纯一个提供，我们就只是一个空间的提供者。那我们是有透过机制去鼓励室友办活动。譬如说500块到2000块的租金补贴，然后他在筹备活动，他一定会有。规划的成本、食材的成本，或者说相关的他要去器材租借的东西，不管他是要办音乐会，他是要办电影分享会，他是要办读书会，办大家一起烤面包，或大家一起养蜜蜂，随便就是这些东西，有人提过，但是我们拒绝。
所以你们有被赶走过几次？2次，然后原因个别是？太吵，出入太复杂。哦，这真的不意外，因为台北城市当中很容易会像是遇到这样的状态。所以在那之后，我们一直在修自己的合约。那这样子，我们的合约比外面大家在租房子有一些莫名其妙的规范里面，譬如说你10点之后必须安静，然后室友抗议你1次，然后或者说邻居抗议你几次，警察来抗议你几次，你就必须要扣押金，不然就是警察来第2次你就必须离开之类的，就是有一些比较硬的规范，是大家在外面应该不会遇到这种。好像不会吵啊。因为这很崩，我们第1次遇到比较大的冲突是有一个刚搬来的外国人，德国来的，第2天晚上1点半的时候，我在睡觉，接到邻居打来电话说，起来哦，安怎警察来啊啦，为啥？一直老你手刮啦。就是因为其实台湾的那个生活环境跟文化其实跟国外很不一样，国外你是大家的习惯就是在 Costco 在家乐福买了一堆东西，然后回到家里开 party， 很嗨到半夜几点都没唱，因为你跟邻居距离大概60公尺以上吧。那台湾就是你不行啊，你在外面唱完卡拉 OK， 你在外面看完电影，你就要回来，就是要安静，你连10点之后连弹钢琴都不行啊，因为你邻居大概只有60公分嘛，所以但是他第2天来台湾的外国人，他根本不知道这件事情啊，他就在屋顶，那时候我们还没有签任何的合约，所以在那一次之后，我们就开始每个室友都签合约，才有那一条出现。那后面陆陆续有遇到冲突就修合约，遇到冲突就修合约，很多次。你无法想象那种外国人跟台湾人的那种文化冲突到底有多么的。应该说台湾人没有那种国际包容性也好，应该说外国人实在太狂野也好，我觉得都有彼此要学习的空间这样。请问一下，你们从开始到现在多久的时间？做这件事情一开始的念头是14年那时候学院开始。我的意思是说，开始有房客进来这样到现在。我们的房客有很多种类型定位的房客，就是要付钱的房客，给你钱的。要付钱的话是在去年的3月开始。所以你满1年。对，差不多。所以你有一些经验值在里面。对。因为租屋里头房客本身是一个很重要的元素。因为来的人四面八方，你对他的 background 不了解。因为我也在国外住过，基本上国外的房子虽然说远，晚上还是很吵的。有教养的家人是晚上不会吵的，有教养的人是不会吵的。所以我认为这不是台湾人跟外国人的关系，有教养的人晚上是不会吵的。所以这个是他的家教问题。那在刚刚讲到说他不合合约，你怎么让他走？他如果不走，这个问题是比较 key point。其实那个合约都是比较我们的定义上是比较威胁性的定在那个地方，那实际的执行上并不会真的是做到那一步，可能会先告知他这个事情的严重性，然后他已经产生了多少人的这种反感、不满以及投诉的事实、举证等等的。那跟他讲白这些之后，那当然会说如果照合约上走的话，那你是必须要离开的。但其实并不是真的说一定会让他离开，而且可能是说，因为我们其实还有很多其他的房间啦，是可以让他换到其他的空间去。因为有时候会发生室友之间，或者不管是噪音上也好，或者这种所谓的人跟人之间的冲突，有时候其实是像我们现在比较遇到的状况是，先进来的就是老大，那先进来的人呢，他就会是建立文化跟制度规范生活的人。那后来的人就是一直就是菜鸟人，就是被虐菜。虐菜。那所以菜鸟也好，或者其他人就会反映就是这个东西。那我们会适度的把它拔到另外的空间去，让它变成菜鸟。就大概是这个方式，并不是真的说就是很硬的，就是请你离开这样子。因为我感觉说你这个整个的 case 来讲人是最大的问题，其他问题都容易解决，人很难解决的，因为各种各样的人，他的赖的我也不换房间，我利息的是吧？
你又玩不完它的，对不对？所以我们其实刚刚有人说我们很难租，是因为我们筛选是有极为严格，我们是有点类似在申请研究所这样子的方式，就是我们有两阶段，一个其实这不只是对我们管理上的方便也好，其实对房东来讲，他今天如果酒楼今天是一个推动社会创新的 social movement 的话，不会只有房客的问题解决，房东的问题，他愿意要加入到这个组织这个 system 里面，这样子一个东西才会慢慢去推进。而我们去了解到很多房东的他的需求之后，有几个人跟我们反映说，让他们不愿意租房子或把家里分享出来的关键，就是因为太多的社会新闻在讲遇到二房客这件事情。赶不走，然后搞破坏，或者是怎么在那边闹自杀，或者让它变凶宅什么这些有的没有的事情。那会加入酒楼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这个非常严格的，就是我们第一阶段的书面的话，它是会有一个要填40分钟左右的一个线上的表单，我们要了解到说他如何想象他要居住在台北这件事情，他如何去想象就是共生公寓或共享空间这件事情，因为他要知道，他住进来之后，他的客厅是一种模糊的定位。他的有一天，他可能拖鞋被某个人穿走，他的酱油可能被人家倒了一碟，然后他的面包可能被人家偷吃这样子。他要能够知道这件事，而且他要知道的说，他今天来这边，他其实也可以去做这件事情，他也可以偷吃别人的面包。对，就是因为我觉得我很感动的一件事情是，我们住进去的室友呢。有几间比较老、比较文化比较深、比较就是 run 比较久的公寓，那里面的室友他是会这样，就是他今天饿了，他就翻冰箱，就拿东西出来吃。但是他某一天他出去哪边玩，去带个什么东西去回老家的时候，他会带东西回来进去。所以我觉得非常那个文化在那里面，其实透过半年、1年，就是让大家那个互相的不管是信任也好，而且其实。在社会学上来讲，就是今天大家都当过学生，就是都写过团体报告，写过团体报告最容易让报告失败或分数拿很低，就是因为团队里面有 free rider， 只要1、2个人是那种挂名的来摆烂的啦或干嘛，你那个团队的向心就垮了，你的分工就难了，然后你的报告就那其实这件事情对这个房间里面也是这样子。所以这个是我们自己很感动的事情，就是说，透过这样子筛选进来的室友，他某种程度都能够去认同说，这个那种私有财的观念，其实在他们心中是比较弱的这样子。那同时也包含你要知道说，他们自己的当然背景的工作职业、兴趣专长啊，或者说他想要完成的计划，他有没有一些他自己心中的想要做的事情？那个不是工作，不是什么，是他的一个梦想这样子。对，刚才有讲说，他也要写出他的专长是什么，也包含说他想要来酒楼学到什么。这里的含义是说，住到这边来，不只是你的硬体是 share 的，你这个人也是会被 share 的。因为我们在酒楼里面办的活动都是室友自己举办，比如我们之前是有一个旅游作家，他只有在空间里面办，就是老黄办打书会，他新书发表会，然后有一个在咖啡馆工作的面包师傅，他就在那边办早餐会，都吃他的面包，一个东区非常贵的面包，就在里面这样吃这样。然后还有办很多的，这样就是说，他有一些可以分享出来的东西，然后透过我们这样子提供空间，然后提供这样的社群也好，然后让他可以去展现他的这样子的，有机会有一个舞台，让他可以去做实现这样。那同时更重要，他知道他可以在这里面去换到他想要的东西，因为他知道这里面是卧虎藏龙的一个状态，就他有想学的东西，而我们可以去帮他去媒合他可能需要的 talent 需要的资源。请问一下，你们在酒楼的你们等于是经营者嘛？你们有没有抓出你们的主轴跟你们的横轴去看？怎么样让所有的参与人知道说，这就是你的 culture， 每一个来参与的人，跟一个企业一样，企业的文化是这样子的东西，在 run 的东西。不然来讲，进来的人呢，他要一段适应期，他才会知道。
对于你们在经营上是非常困难，因为等到他已经适应了，可能也准备离开了，所以怎么样是能够一开始就能够进去，属于你们的主轴是的光汉，拉玛很能够很快接轨。来这边住的第2天就知道说，在这边应该怎样，不能偷吃人家面包，不能干嘛的事情，他都很清楚。对这个，因为你们已经经营了1年，你应该是拉出一个非常清楚的东西出来，这样你要去筛选你的 rental 的人，你就会比较容易去找到对的人。对于酒楼自己内部的3个核心第一个就是当然是环境，就你要先有好的环境才能吸引到有趣的人进来，这是最基础的。然后第2个是这个社群要够强有力的连接，就是这个酒楼这个住在里面这些人能够是很紧密的连在一起。然后第3个是非常重要的是异质性跟多元。譬如说，我们在安排室友的时候，我们遇到一个非常惨痛的经验。我们曾经有一间公寓，当时我们其实年纪还小，所以我们去筛选室友他填的那个申请表单，我们会填很多东西嘛，它包含他想要他的生活圈，他想要靠近台北市哪个地方，他的专长工作，然后他的一些比较的东西，它也包含他的预算上限。那有一间我们就很天真说，这间就是全部塞那个能够付最多钱的，问题很多。那一间的营收状况非常的好，但是也是最不像酒楼的一间空间。大家可以想象一间4房的空间，然后最高收到2万2的房租，然后最低也有1万3的房租，那间营收很好，可是出现的状况是，大家可以想象说。在台北，你要能够付出这么高房租的人，他的身份背景跟他的条件是什么样？他是什么人？而且是大概是25岁到30岁左右这一群人，他能够付出这样的房租的人，他们大概什么工作条件？他们是很惨的是，那一间的公寓一天是这样子的，大家9点的时候公寓就空了，然后晚上9点的时候大家才慢慢回来，大概10点的时候。才会全员回到家里。你想象那些什么交流啊、互动啊，那些什么东西，谁管你啊？回去洗个澡就睡了。那一间大概就是律师啦、会计师啦，就是那种大家就是爆肝的职业，就是工作压力会比较大的这些人会住在里面。所以说，同时他能够愿付这么高的房租，表示。他是比较重视私有财的，他会很 care 说，我付这么高，我就应得享受我这一些你提供给我的环境。他连说，怎么那个为什么穿我拖鞋，他都要跟我们反映，我说，穿一下会怎样啊？就是他会觉得他自己被侵犯，我觉得这件不行，这件不能再这样搞。所以说，我们现在有一个原则，就是每一间的公寓都要那个异质性要非常强，包含了一半一半的。我们有一些一半一半的原则，一半的男生，一半的女生，一半台湾人，一半外国人，一半长租，一半短租，一半学生，一半上班族，然后是所有东西都要一半一半的，你才会不会说，因为就不会发生说什么9点之后全空了，因为像其实这个状况执行比较好的规律就是，你会9点之后会发现，还有学生软烂的躺在沙发上，到12点要上课，然后 freelancer 整天坐在家里面去在那边。接洽国外的业务，所以家里整天都会有人，家里一直是活着的，而不会是像那一间公寓，24个小时，因为有12个小时那间公寓的是空的，这不是我们的那个精神啊。谢谢。对。但是其实我们现在也遇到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前几个月也陆续一直有新的房东加入我们，就是说他也希望说，因为台北的空屋率高，那其实我们后来追究，当然是因为税制上的问题，让台北的空屋率这么高的原因这样子。那开始有一些房东开始想要尝试一些比较有趣的这些，像这样把他家住的空间分享出来。
那当然，其实我们后来觉得说，做这件事情要能够让起来，其实我们一开始也想法是很台湾人很传统的，就是说一体弄得美美大堆搬进来住，这样。像我们每当开拓一个新的点之后，我就要搬家，我就要搬到那个新的点去住2个月。所以我其实这过去1年来，我是一直在搬家的。那好了，其实很多朋友一直很羡慕我这种生活，但是我跟他说，你住2个月之后，你就会崩溃，就是你一直在搬家，你一直在。其实我一开始很享受这种生活，就是你一直在认识台北市不同的地方、不同的夜市、不同的生活圈、不同的人们、不同的区域的那些人们的样貌。可是久了比较会，其实我还是很享受这件事情。但我不享受的是，因为其实对我来讲，我没有回到家的感觉，因为9楼是我的工作，但是我自己也住在9楼。你回到家之后，室友会说：“Jerry， 热水器坏掉了，要不要帮我修一下？”我靠！半夜1点了耶！他不会把你当成室友的。但这件事情其实还是重要，就是每一间公寓它一开始硬体装修完之后，有2个月的文化建立期。你不能跟他说哦，你自己把这弄得美美的，然后你自己根本没住过，然后让房客去踩的，也就是说，哦，他那边会漏水，你自己也不知道，然后这边垃圾几点要丢，你也不知道，然后哪边会有回收阿公，你会可以捡给那个回收阿公，你也不知道，你那个公寓的生活要么一整天的那些 tempo 环境，或者说这个地方。那些你比较用言语说不出来那些潜规则、那些互动的方式，你没有经过这1-2个月，你自己住在里面去慢慢把这个地方的不管是生活公约也好，环境的使用规范也好，就建立出来的话，那是很容易就也是很有经历过这样的经验，就是有一间我们就很不负责任的呢，让室友直接就住进去，然后体验一个全新的公寓，然后就爆炸了，就是等于说他们要自己去建立那种。制度规范，譬如说，有些室友就是便当吃完就是包一包就直接丢了也不洗，这种事情，生活习惯上的，或者说他不知道这附近要去哪边，什么这附近的什么水电师傅啊或什么的这些东西，或者说这附近的那些倒垃圾的点在哪个地方，或者说这附近的，等于说。这些比较软的东西，他没有人去教他，没有人去带他的。那也包含到，其实住进来的人并不是每个人都知道或完全了解到什么叫共生或共享。你是要教他们。譬如有一个台大的阿迪，他刚住进来的时候，他就被室友一直靠腰，他就说室友就说阿迪是吃我东西，可他都不付钱呢，然后他也不会去意思削一点，然后也不帮忙洗个碗或干嘛，然后他就这样走进去了，就是，然后我就。慢慢的还要跟阿迪去教育他说，阿迪，你就是你在家也不是这样子吧，好歹妈妈煮完东西你也是要帮忙洗碗的啊，或者说还说你在家你们都是妈妈会帮你洗好碗，那就算了，就是，但是室友们好像不太喜欢你这样子，就是他会觉得你一直在吃他们豆腐啊，干嘛，就慢慢教育他说，哦，以后如果去哪个地方玩啊，就是有时候带个滑去回来啊，让室友就是这样子能够让彼此就是说。那种分享的精神能够，而不是都是说哦，你就一直吃人家的东西，然后你也不然你晚餐钱就这样省下来嘞，之类的啊。然后慢慢的让大家，因为说刚住进来的人，并不是每个人都知道这个共生的精神。那等你教会了这一群人之后，当有人搬走的时候，还是有另外的人住在里面，另外的人就可以教新来的人。这是超累，这是我们成本超高的一件事情。不好意思，我想请教一下，您刚有提到说啊，就是你会需要让他们填一些表格啊，然后这些都是后来才建立的，不是逐步建立。因为你后来就提到说，很多人不晓得那个规约那些是什么，所以是不是有一个类似像新生训练这样的一个，等于说是调试或试做的一个课程，或者是其实可以在。了解，在那个这一页可以看到是我们整个这个 model 在这边。
里面有一个叫融入，很抽象。传统的房东就是帮你签完约之后，然后就带你进去之后，给你钥匙，告诉你那些有的没的东西之后，他们房东就走了。房东没有在教你融入的啦，还要跟你介绍那个室友是谁，然后他做什么事情，传统房东被搞这些事情，还跟你说水电费要怎么 share 什么事情，就是。当然，我们前面透过一些，不管是我们网站上我们的一些论述文章也好，告诉他我们在住的模式、我们住的文化，或者说在脸书上面或者他签的合约上面都有写到这些东西。但是刚住进来的人，还是必须要去不断的要去有人去关心他，要去跟他就是还适应吗？跟室友们还好吗？同时你要问室友说啊，他还好吗？就是有没有欺负他或干嘛的？那他都知道怎么洗澡吗？怎么洗衣服吗？就是双方就是要去不断的这样子。然后这边有一个，原本大家都会想说，哦，你们应该就是会一直不断的去关心室友，就是说你3不5时会去。我现在总共有10个点左右，然后大概3不5时就会每个点顺，其实根本没这个时间，没有这个时间。我们真的就是要收房租的时候啦，或者说要通马桶的时候，然后才会或者处理漏水的时候才会到里面去。我们并不会说不定期的访视啊，看大家有没有乖乖扫地啊，有没有弄得很乱啊，我们其实不会做这件事。那你们一个 location 大概住几房？就传统台湾的3房或4房，就是3到4。不定有 couple 就不一定。OK。其实我们那时候去香港的时候分享有一个经验，就是说香港有一个跟我们在做类似事情的一个社会企业叫做耀有光，大家应该听过。那他们的 model 跟我们像，在找到很多香港有理念的房东，把家里的空间给他们用比较低廉的方式，然后给单亲妈妈嘛，让她有个3年的时间去让她重新找到生活的方式，路上回到这样。那他跟我说，他们一开始在recruit staff 的时候，大概分为一半的人，一半的是社工，一半的是物业管理，就是修水电的这些有没的。但是到后来到最近，他们慢慢不再招聘物业，而是社工比例一直在上升。你会好奇说，那不用修马桶？还是说大家就比较灯泡比较不会坏的，还是？大家知道为什么会有这个？可以想象一下为什么会有这个比例上的变化？社工会修，交道会，交社工交道会，社工要兼所有东西。但为什么社工要学修马桶？那个那种价值观会想法不一样。还有，其实你可以再多说一点。我觉得这2个族群对于住在一起的想法不一样。就社工跟物业管理，物业管理就是真的是去修好的那种。大家可以想象这2种人进到家里的时候在做什么事情。物业管理进去就是你今天报修什么就修什么嘛。对。社工进去干嘛？写报告、聊天。如果你反过来，你今天是那个单亲妈妈好了，一天到晚有人进到家里说：“那个陈太太，我们来填个问卷嘛，我们来关心一下你。”你会觉得很怪，你会觉得说我是一个被表现，而且你是不是会有排斥？你会保留一些东西。你即便今天知道我今天住到这里面来，我是因为有求于我需要这个服务。所以说呢，社工们很聪明，也不是很聪明，就是我觉得他们被迫在调试他们自己的这个工作方式。他透过修马桶跟换灯泡的时候，而且换的极慢的时候，他才能去观察到那些单亲妈妈在家里她的生活的样貌，她跟小孩子互动，那些她跟管教小孩的方式，或她在maintain一个家的方式，她并不是什么量表或什么访谈去问得出来，而是从旁边的那种参与式的观察看得出来。
而他们也是慢慢在调整说，以前在做社服来讲，都会说哦，这群是弱势者，他有需要，那我们要尽全力连接资源去帮他。可是现在其实并不是这种观念和态度，而是说